莫拉克为什么那么严重？你也像安尼讲嘛？因为其实你知道吗？我印象很深，是莫拉克台风要来之前哦，大家是很开心的，那群欠水。然后大家中欢喜讲哦，终于南部可以疏解旱象。媒体上都讲说虚胖的台风。对，因为那群党中刚无输，你知道不？结果莫拉克应该是88风灾嘛。是。其实我说实在话，真的不是88风灾。所以它是从东边过来的。因为伊不是88风灾，我伫这当甲你做节目，迄叫87水灾。因为8月初7，沿岸高雄迄雨落偌大，大到什么程度？雨水啊，水上紧的，水袂清去，甚至是拄啊水开始拄啊忽然间清起来有无？你看不到前面的路。是啦。所以8月7号高雄就下大雨了。的确是8月7号。然后我以前住在高屏溪的旁边，我那个征讨乡被体，你知无？因为我那有爆花嘛，有河堤嘛。水有没有甲贵合体啊？因为水一旦甲贵合体的，只要有破口，它会产生切力，它可能就会溃堤。然后一直到8月8号，大概中午还不到中午，完全有停电啊！停电，然后雨真正有够大，风雨龙头。8月9号电拢无人，我关起厝的嘛。到8月10号，迄阵风雨较停，我总爬去哩阮厝尾顶，我就去那个顶楼。我看过娘喂，台发感染区一片汪洋。我第一道看到救生艇安尼开过来，那种红色的种消防艇安尼驶过来，安尼有无？然后我在顶楼嘛，有看到嘛，佮有甲我问，有欠什么物件无？然后我就亲眼看到高屏溪有没有中管。是为什么这样子来的台风会这么严重？2个原因一个是它有很强的西南气流资源。这是一个，第二个，它移动很缓慢。对，3天。它就是到台湾这边，它没有离开，它就在这边哦。其实那个时候中心已经不太清楚了，但是整个大环流还在。那台湾的环流跟西南气流在西南部的外海符合，那边其实外海就开始下雨了。那这个雨整个灌进来，就沿着我们的地形啊，我们的河口刚好就是东北西南走向。那这个。雨带也是这样去啊，所以在山上下，在那阿里山山区那个是好像是有一个是目前全球观测，好像三天的累积还是什么全球观测第一，其他的也都要排名前几名。那个是累积多少？3000多了，3000多，3公尺，3公尺的水，你想平均的3公尺的水，你要怎么流到海边去？所以那是真的是非常非常大，世界有名的，所以。美国气象局也来研究这个台风，他们那个时候，他们就是说，那个时候的作业模式没有预测到台风会在台湾上面停那么久，所以他们去研究到底什么原因，他们后来第2代的模式改了之后，叫预报，就抓得住这个现象。因为到真正作假了的，而且到8月10号，8月10号高雄还放假，但是我记得那一天我是中部的课。所以你一定爱去上课。你知道我车子开出去，我招几哥2高，你知道大概新化一带，我伫高速公路顶面看，外口拢是黄的，看袂到咯，全部拢是黄的。但是那个时候你们一开始预报的时候，恁家己唔知这严重吗？其实那个时候我们心里其实有事，我们那个时候预报员之间的有一个讲法就是要死人了。那个时候太严重，大家有点类似口头禅。那个时候我们的防灾没有像现在这么好，所以那个时候我们的心里面讲的大概就是日雨量超过500以上，大概都会有灾情，而且会有人员伤亡。那一次的预报，其实我们大概是第3报就报超过1000毫米的雨量的预估，第3报就是还没有真的下大的时候，已经报到1000多了，1000多从来没有报过那么大的雨量，所以那个时候心里就讲一定很大很大灾情，但是细节说灾情会在哪里，我们气象没有办法知道，但是从过去经验已经心里有数，会有很大的灾害的。可是那为什么新闻爆出来好像都是没什么代志啦？就而且那个时候莫拉克是强台哦，中度台风。强台吧，中度台风，中度。因为那时候你看到新闻，就是那个我们甚至可以这样讲，那时候新闻很乐观，就是因为南部已经欠水啊，所以刚好疏解幻象而且就是讲虚胖的台风什么会，恁都无敢讲。有，你敢讲应该那报？其实这个
不方便，我忍了很久了啊。其实我在防灾中心，我会讲说，再不测会死人，我就直接就讲。你也选择敢讲啊？哎，对。然后他们讲说，能不能隔天再测？我说隔天一定来不及。那个其实有录影，我那个录影带还留着。我现场就这样讲了。就是8月7号那天你就在对8月7号，我8月7号刚好我当时轮班。因为8月7号各种话轰轰。但是最令人伤心的，的确就像你讲的，事后大家都觉得气象局没有意见，包括我们的长官也是我们没有意见。但是那一次其实是我们预警力道最强的，在那之前没有那么强的预警力道过。因为你之前有写过一篇文章嘛，令人不安的降雨预报，那时候还被长官骂是危言耸听。然后莫拉克风灾之后，监察院有纠正气象局预报，虽然准确，但没有大声疾呼。对。你写那篇文章用点哦，令人不安的降雨预报。是那个的确之间是有因果关系的。因为我是莫拉克之后才接预报中心主任。所以我那个时候想的就是要改变当时的现状，就是预警一定要出去，不能够在一个小圈圈里面先决定所以其实我是考虑很多种方式啊，就直接要让民众知道的方式，因为官方，所以你就写脸书，官方不可能用那样的这么强烈的话，对，官方不可能，所以我在想第二管道。那脸书是后来那个我们的长官建议的我那个时候找了很多可能的，走的都是这个我们讲这个叫什么网络平台了那个时候其实网络才刚开始也没有多少选择。那脸书是后来我其实完全不知道，后来是叶匡时那个时候次长建议的，那就开始试那个令人不安的降雨预报，那个其实是当天是我的预报课长，跟我讲说，主任这一次会很严重哦，但是那个时候好像就是说要小声一点哦，小声一点哦，这一次会很严重，但是要小声一点，就是怕引起恐慌，他们那个时候的习惯就是要先报到长官那边去，由长官决定是不是要怎么，但是预报单客观数字都有写，我们相信科学，对，那个客观数字一般人看，雨量100，雨量500，一般人没感觉，那所以我就看，媒体也没反应，就给他写一篇令人不安的降雨预报，还把图贴出来。预报台风压力会不会很大？因为您决定别人我都休困不？到现在那个都还有一些我们讲磨合也好，或者说沟通的问题也好，的确这一部分预报员是有一些压力在我的认知是，你如果按照科学方法做，你不应该有压力。那你按照科学，结果是怎么样？你就是按照你的认知做最好的诠释，看看使用者要的资讯是什么，你给他资讯，你不应该剩下来那个就是应变的问题，那就应该不是预报的责任。但是我们现在这个沟通上还是有一些距离的我们现在在中央很信任气象局但是地方因为接触还少。你现在决定要休困无，那种交的是伊啊。是没错，所以地方政府有压力，他们的压力也希望有人来帮他们分摊。所以现在要怎么来分摊压力这个游戏规则的确还没有建立起来，所以双方都有压力。所以当你要在就是因为只要台风来之前，你们都会开记者会嘛，然后再这样堵麦在问你的时候，你会不会觉得压力很大？我个人是不会啦，因为你又无准不应该放假的放假，人是给你讹了哦。但是该放假的无放假，人是叫哦。是这个也有一些无奈的譬如说台风来，你在暴风圈内，但是我们的风雨常常在暴风圈外那距离台风比较远的地方风雨比较大，距离内部的地方风雨比较小。我们预报其实是知道的，但是你在台风这个暴风圈内，你敢不放假吗？所以其实是暴风圈外面反而风雨比较大，常常是这样，因为中央山脉、护国神山的影响。
所以局长，中央山脉是真正有效的。哦，真的台风碰到中央山脉很少完整的，一定都足少真的呀耶。足少，都要等到过了之后，在台湾海峡我们叫做重整，环流重整，就是整个山脚。哪一国在预测台风路线比较准？哦，这个对不对？这个我长期在追踪啊。我们从2000年开始，因为之前的话大概都是用统计的，是啊，那个统计大家都差不多。2000年的时候，第一个现代化的是美国，我们以前叫做关岛，太平洋联合警报中心，他们跑第一，所以2000年的时候，哇，他们一枝独秀，他们那个误差降得很快，然后隔一年，那个方法大家知道了，隔一年日本跟进，然后日本跟下来了，2001年，2002年气象局我们跟下来了，但是因为我们那个时候这个报路径对我们实在太重要，所以大家都是用简单的统计啊，去做我们讲说算是有点回归这样的啊，就是我们电脑的预测跟过去误差校验，我们就做的比较彻底。是，所以2002年之后，连续7年，我们全世界第1名。所以咱较高。对，但是人家马上就发现说，奇怪，大家看的，因为网络大家都互相交换资料嘛，为什么你做的比较好？就开始来问了。最后发现说，原来我们做统计都做了那么多，结果大家都学会了。是啊，那2008年的时候，我们的对岸也一大群人来我们气象局访问，那他们就是很好奇我们到底怎么做。结果他们回去，哇，他们人多啊，做的方法更仔细啊，所以大陆在2011年。附近有几年他们是第1名的，是，但是维持没几年，后来还是被日本先赶过去。然后最近几年那个关岛现在移到夏威夷去了，联合警报中心，所以现在是联合警报中心跟日本2个人在竞争第1、第2。是，那我们大概都是偶尔有第1了大部分时候是2、3我们在那一边2、3。什么叫圣婴现象？圣婴其实是指海温啦太平洋那边我们热带赤道的地方是平均下来是吹东风，东风就是把海水从东边往西边吹，那所以产生洋流。对，这个洋流，所以西边的洋流在赤道时间会比较长，东边的时间会比较短，因为冬天大陆挡着，所以它必须从比较高纬度补上来。是所以东边的海温就比较低，那西边海温比较高。那东风越强，这个海温的差距就越大。那这个海温差距大叫做反圣婴，那东风减弱，这个差距小，就叫圣婴现象。所以你如果看东边的话，风速弱，东边就比较暖。风速强，东边海温就比较低。所以海温比较暖，就是东风弱，就是圣婴现象。那圣婴现象会怎么样？圣婴现象，我们其实科学家真正说注意到这个现象，叫做1982-83的圣婴现象。那一年的话，我刚好到美国去，我看到那个一个杂志，画了两个图，一边是牛排，一边是豆腐。为什么这样呢？因为圣婴现象，他在讨论圣婴现象，他用这2张图。因为圣婴现象造成南美洲的畜牧业崩溃。因为圣婴现象那一边刚好是干旱区，所以大干旱，牧草都不见，所以畜牧业全部崩盘，所以牛肉不见了。所以要用豆腐来取代蛋白质。豆腐代表是日本。那个时间刚好是日本崛起的时候，所以用圣婴现象来影射，牛排不见了，被豆腐取代了，东升西降，所以那个是双关语所以那个时候影响真的是全球性的，而且也的确是在那个阶段让日本有更多的机会。那反圣婴呢？反圣就反过来，但是它的影响并不是刚好反过来，有些地方是反过来，有些地方其实那蛮复杂的。那反圣婴通常对全球影响比较少一点，比较小一点。所以反圣婴大概是隔了
10多年之后才慢慢引起大家的注意。是那之前8283、9697那都是很强的声音现象，声音叫世纪大声音。那个时候造成的那个干旱啊、洪水，那真的是非常的严重，所以变成是一个热门议题啊。8283开始，8283的冲击很大，但是9697的声音现象比8283更严重，但是因为那个时候已经有预报能力了，所以9697的冲击就比较小。是，那是我们气象界认为最成功的长期天气预报。